新竹县内有山叫十八尖山，山上有亭名介寿亭，这座亭子在今年总统华诞的时候落成，代表新竹全县民众对总统的爱戴和敬仰。落成的当天，新竹县长刘介勋曾亲临剪彩，他并邀请了县内的寿亭前来观礼，祝他们寿比南山。新竹各界的首长也在典礼中分别致辞。十八尖山是新竹县内著名的风景区，十八个小山尖起起伏伏，未成佳绩，山上林荫密布，幽静曲折，站在山上新竹市全景一览无遗，使人有登高远望、胸襟宽敞的感觉。锦上添花，介寿亭装扮着青色山脉，放眼观去，那是锦绣大地，那是人间天堂。